那我们也观察到呢，尽管蔡英文所谓抗中保台的这张牌越打越用力哈，但是呢，岛内独派反蔡的声音也是越来越大了。现在还传出所谓独派将要组新党了。那而且呢，现在已经是到了要商榷党的名称以及未来选战策略的一个地步了。蔡先生，您认为所谓独派组党的脚步是不会停歇，继续组下去呢，还是说只是放个风声来吓唬吓唬蔡英文，增加和蔡英文谈判的筹码？您觉得哪种可能性更高？郭背红这一批人一直都想要取得民进党内部的重要权力，他们本来就是收了很多民进党的很多的善兵游勇，想要累积成一个政治的势力，要来跟蔡英文讨价还价，来分一杯羹，来分很多的职务。可蔡英文是什么？挑着拣的。换句话说，比如说他觉得陈思孟比较跟他们没有靠近，就把他拉过来担任什么监察机构的委员还有某某人跟他们没有走得很近，他用分化的手法，让这些独派的没有办法形成一个团体来挑战他。因为基本上郭背红这些人就是从头到尾就对跟蔡英文有意见。他觉得蔡英文不是纯粹的民进党出身，是半路出家民进党出身，是截取他们的什么果实，是割他们的稻草尾的。他是一直有这种心态，又因为民事被蔡英文耍了一个小手段又把他铲除了，所以这些已经流落变成流寇了。所以他们现在流寇想要集结，就集结一个新的政党一个新的政党来推出他们的民意代表的候选人。然后让每一个选区的民进党的这些已经提名的民意代表的候选人产生高度的压力。为什么要推一个全岛性的领导人出来选困难度很高，但是要推出很多的民意代表，在某几个选区里面产生对民进党的威吓作用，以取得谈判筹码，这空间是存在的。但能不能成功我认为可能性不是那么的高。政党可能筹组，陈水扁的力量可能加入，但是要去跟这些民代这些产生一个对垒的作用，他们还要深思。为什么？这些民代跟他们之间个人之间并没有什么太激烈的对立而且有千丝万缕的关系你要做这样一刀切割，等于逼死这些民代全部投靠蔡英文，所以对他们来讲也不一定很划算。所以我相信他们现在还在打算盘的一个阶段。